所以最近有就是应该有帮嘉谦有稍微跟他加油打气。有啦，都会有啦。他在你面前哭过。这个是之后再讲好了，好不好？这个现在讲有点太早了，太早讲。起码下课立时垃圾电话打气黄嘉谦，都只恐留伏笔，现在讲太早。现在还在拍吗？嗯，现在在拍，我们还在要演出啊，还在巡演，我们都会碰到，我们经常会通电话。黄嘉谦与夏克立16年婚姻触礁，和黄嘉谦演出同出舞台剧的窦智孔，第一时间先轰夏克立垃圾，也多次发文力挺女方。所以最近有帮嘉谦稍微加油打气。有啦，都会有，朋友啊，我们是朋友，很有关心而已。他在你面前哭过。这个之后再讲好了，好不好？这个现在讲有点太早了，太早讲。9月12号，黄嘉谦向夏克立提出离婚诉讼。昔日夫妻不止对簿公堂，转发家庭失和相关影片的夏克立也因为贴文遭人检举，发文表示：“我应该继续保持沉默，或许在我的社交媒体上我被晋升了。”今天啊，则更新微博：“我不用演的，你可以相信老夏，或者你可以相信谎言。”虽然并未指名道姓，却话中有话。不晓得夏克立是在暗指外界对他的指控全是谎言，还是在暗讽黄嘉谦的说辞是谎言呢？台湾在各个领域上的思维，大家都是很尊重、很开放的，而并不是一个只能有一种声音，因为它可以有很多种声音。我们大家都会互相尊重你想表达的事，你想做的事情。虽然我们是艺人，但是有可能要尊重一下我们在想什么。只是我传达的方式不会那么的激烈。对，但是如果真的激烈了，那就真的有事。我平常也一直在传达的一种叫正能量，因为我觉得正能量是很被需要的。就像我其实不太看网络，我也不太看电视的原因，就是因为你每天如果你的世界里面你看的事情都是一些哇很负面的东西，我相信那绝对会影响你一整天的心情。我有一次去非洲也是，那时候是跟薇薇，那还没有小孩，我们去非洲看动物大迁徙的时候。我们中间有一段车程是9个小时的车程，结果我就突然这样叮叮叮叮叮叮叮，就是有那个羊身上有的铃铛的声音，我就看到一个牧羊的小孩打着赤脚，赤裸的上半身，穿着一件短裤，拿着一根棍子，就在那边走。然后看到我们车来的时候，你知道他是冲出来把他羊，哇，就一直赶到旁边去，然后站在旁边这样。就是要让我们过，我就跟我朋友，我们有一个铁罐，哎，赶快把你的糖果都丢进来，都丢，我就把它盖起来，我就走下去，我就说 Hi, thank you, 我就说给他，然后 It's a gift, 你知道他看到糖果了以后，再看我的眼神，我真的快哭，我只有看到他眼，我们都没有讲话。我觉得感动这件事情是很妙的，正能量跟爱这件事情是很妙的。我回到了车上，我什么也没说，我也没有哭。你像我身边的我的朋友，每个就是停下来，我就说怎样？现在空气中是有爱，是不是？他们说，哎，有哎，互相传递正向是很被需要。在网络上少一些谩骂，多一些正能量，这个世界会更好。